小琪，你这样的，你写的很棒哦。对，这个钟是这样写的，先写旁边，然后这样变成一个正方形，然后再从中间穿过来哦。这个小是这样的哦，这个小先写中间，然后从左边开始写，写在右边哦。我停了，我这样子看不到，又变成菱形了。你来，在那边写，看得清楚这里，我看得清楚那里。好，再写的。火车要站我的火车。好，来，再来一次哦。你们要出来啊？好。对。写个正方形，然后再一竖，好棒哦！来，我拿你的手手一起写。好，来了，弟弟，放松放松。放松。对，好。太长了。对，好了。